接下来透过镜头带您来欣赏艺术家宋冠宜的袖珍花卉扇。南台湾颇具盛名的粘土创作者宋冠宜老师，从事粘土创作近20年的时间。宋老师本身酷爱紫色，创作也多以花卉人物为主，人称巧手花神、紫色精灵，作品细腻动人，惟妙惟肖。哎，我今天所展的是艺术神火袖珍花卉哈。那我艺术神火有大跟小，那大的我是有财神爷居比较大多数哈，然后就是观世音菩萨啊，我的观世音菩萨是那种很优渥的那种感觉，还有关圣帝君，还有土地公哈。那其他就是小小的，小小的就是有十几个哈，就另外一个柜哈。那这些艺术神火，我今天以艺术神火以财神为最大的主体，所以有也有五路财神那百川都有哈，还有好几尊的大财神哈。那这个大财神是跟一般做生意是有关系，虽然它是不败的啊，但是它就是可以至少放在店面上的话，应该是可以帮助一些多多少少啦哈。当然是我把我心里想要的把它捏塑出来哈，这是我大财神的部分。那在其他袖珍花卉，我做的是中国十大花卉，那十大花卉里面有十种哈，它是最古典的。宋冠宜老师相当喜爱花卉，创作里也大量运用了花卉来当作主题。宋老师说，中国十大花卉各有特色，我本身最爱的就是山茶花了，能将美丽的花草世界化为永恒，是我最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。时方新闻郭毅文、许建议高雄采访报道。